七味海边，阮你的脚印，海风透出思念的酸冷味。一二三四，停！哎，大家好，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，我是岳云老师。今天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呢，就是刚刚大家听到的啦。这是廖婉君小姐的《望夫石》。这首歌呢，目前是3立8点档连续剧《一家团圆》的片尾曲。廖婉君小姐是豪记唱片公司2022年度的新人。这首歌呢，就是她专辑的主打歌。作词作曲就是好棒棒的石国人老师啊。这首歌 C 大调4拍子，也速度呢是120哦，这快节奏。刚刚有听到岳云老师唱了好几句哈，七味海边，阮你的脚印。哎，来，马上就来把这首歌介绍给大家来。这首歌呢，主歌第一拍呢就要休息，第2拍的后半拍才下歌了。嗦嗦啦嗦嗦，瑞瑞咪瑞哆啦啦，2、3、4，再一次来，嗦嗦嗦啦嗦嗦，停，瑞瑞咪瑞哆啦啦，2、3、4，停，七味海边，停，阮你的脚印，2、3、4，停。七味海边，停，阮你的脚印，2、3、4，停，哆哆哆瑞咪咪，瑞咪嗦啦嗦嗦，1、2、3、4，停，哆哆哆瑞咪咪，瑞咪嗦啦嗦嗦，2、2、3、4，停，海风透出思念的酸冷味。声令还延长一个半拍那划过一个小节呢，又多一个收海风透出思念的酸冷味，2、2、3、4，停，咪瑞咪嗦嗦啦嗦啦嗦咪。瑞咪瑞咪哆瑞哆啦，哎呀，这句呢这一句呢这一行比较难唱，为什么？两字瑞咪2个音是平均的，后面呢哇吼饼都是2个3连音，瑞咪哆瑞哆啦，再一次来，瑞咪哆瑞哆啦瑞咪瑞哆瑞哆啦，前面这个幸福也是一个3连音来，嗦啦嗦咪，嗦啦嗦咪。嗦啦嗦咪，停，瑞咪瑞咪哆瑞哆啦。不过呢，我们唱歌词就容易了，为什么？这个轻轻的划过去就好了嘛来，我们再把歌谱再唱一次来。一咪瑞咪嗦嗦啦嗦啦嗦咪，停，瑞咪瑞咪哆瑞哆啦。我们唱歌词来。春秋江山顶的幸福，停，两里外河边。有感觉比唱谱简单不？有我没骗你们啦。来，从头，春秋江来。春秋江山顶的幸福，两里外河边。嗦嗦啦嗦，嗦嗦啦嗦咪瑞，瑞瑞咪瑞哆哆。嗦嗦啦嗦，嗦嗦啦嗦咪瑞，瑞瑞咪瑞哆哆。水海映江这个江静怡，这个江呢因为比较低你看比中音的时候还要低8度嘛，所以呢唱低音的时候，请大家气多一点声音小一点就不会那么难唱，这样不会一直压在喉咙这里了同时呢，你可以把你的手放在你的胸部摸摸看江静怡我唱这个江的时候，这里呢会轻微的颤动因为音比较低嘛，已经都变成胸腔呼吸了来，我们从春秋江山顶的幸福来，一起来，从前面带过来这首歌这一句来。春秋江，我看同学在摇头来，春秋江山顶的幸福有没有？来，
一春秋江山顶的轻浮亭，两里外河边停，水海涌，将情意留伫过去。一二三四停。哦，唱到这边呢，第17小节看到写什么副歌？哦，对，主歌唱到这里就结束了哈。好，从春秋来的，春秋江山顶的轻浮有没有来啊？别忘记了哈，来一。春秋江山顶的轻浮亭，两里外河边停，水海涌，将情意留伫过去。停。好，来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进入副歌了。来，第一拍呢也是要休息，停，啦啦啦啦，停，嗦咪嗦啦，哆哆哆啦嗦，啦啦啦啦，嗦咪嗦啦，哆哆哆啦嗦。哎，我们看歌词，深情第一个字就是闭口音哈，深情求天。言未尽，难下的心意，心也是闭口音。后边佫一个心内千回大声，嘛是闭口音哦，请注意哈、哦。来，啦啦啦啦，深情求天庭，言未尽，难下的心意。佫一摆来。深情求天庭，言未尽，难下的心意。继续，哆来咪咪咪嗦啦啦哆哆啦嗦，二三四五六七八。好，来，心意来，哆来咪咪咪嗦啦啦哆哆啦嗦，二三四五六七八。心意心内。心内啊，心内啦吼，头前是心意，后壁变心内哈。心内千回大声话，你莫离开，二三四五六七八。心内千回大声话，你莫离开，二三四五六七。再一次来，从深情来，深情求天，还记得吗？停，深情求天，言未尽，难下的心意。心内千回大声话，你莫离开，二三四五六七八。停，啦啦啦嗦啦嗦咪哆瑞，瑞咪瑞咪哆嗦啦。好，再一次来，停，啦啦啦嗦啦嗦咪哆瑞。瑞咪瑞咪哆嗦啦，哎，飞鸳鸯飞离机，这个飞是三连音哦，请要注意来，啦啦啦来，一，咱相遇相爱变成鸳鸯飞离机，搁一摆来，停，咱相遇相爱变成鸳鸯飞离机，嗦啦哆瑞哆瑞。瑞哆哆，瑞哆，嗦啦哆二三，瑞哆哆，哆瑞哆瑞咪啦，二三四一二哦，看到你啊，你有几拍？有6拍哈。嗦啦哆二三，瑞哆哆，哆瑞哆瑞咪啦，二三四一二。好，我们这里咱相遇这里来哈。咱相遇相爱变成鸳鸯飞离机，爱人啊爱人，看到你。好，过一摆来。咱相遇相爱变成鸳鸯飞离机，爱人啊爱人，看到你。好，最后面来，啦啦哆哆啦，啦啦哆哆啦，啦啦哆哆啦，望夫酒，望夫酒。好。望夫酒啊，这个酒呢哈，这个哆啦哆很短啊，拉呢哈比较长一点。啦啦哆哆啦，啦嗦啦嗦咪咪嘞，
啦啦哆哆啦，啦嗦咪咪瑞，望夫照顶我的泪，望夫照顶我的泪，咪瑞咪哆啦瑞哆，咪瑞咪哆啦瑞哆。再一次，咪瑞咪哆啦瑞哆，伊老袂死，伊老袂死，来望夫照来，望夫照顶我的泪，伊老袂死。好，这样呢，主歌跟副歌呢就都唱完了哈。好。我们第一遍唱完了，唱到这里呢，看到反复记号哈啊，这里写着第二遍啊，唱到这边呢，一劳为记的时候，立刻要接唱乘三啊，乘三就是副歌啦哈，亲情求天不就是副歌吗哈？所以这一首歌呢哈，要唱2遍半啊。第一次呢，唱到这里呢，一劳为记啊，又从头间奏之后又从头哈，七笔海边又唱，又唱到一劳为记。好，马上了哈的，记有几拍啊？记有2个小节啊，2个小节之后呢，马上又亲情求天又唱副歌哈。来，我们来唱后面的1遍半哈。来，这首歌还记得吗？哦，它第一拍要休息，第2拍的后半拍才下歌哈。七味海边，分离的脚印，海风透出思念的酸冷味。1、2、3、4停，春秋将山顶的银河停，2里外河边，水海印将情意留伫过去。1、2、3、4停，深深求天，烟味真难舍的心意，心内千花大声喊，你莫离开。1、2、3、4停，咱相遇相爱变成鸳鸯陪你去。爱人啊，爱人，看着你，望夫照顶我的泪，伊流袂止。1、2、3、4停，深情求天，烟味真难舍的心意。心内千花大声喊，你莫离开。2、2、3、4停，咱相遇相爱变成鸳鸯陪你去。爱人啊，爱人，看着你，望夫照顶我的泪，伊流袂止。这个就是望夫旧。今天介绍给大家的廖婉君啊，这个豪记唱片公司的新星呢哈，廖婉君小姐的最新的8点档连续剧《一家团圆》的片尾曲啊，石国人老师好棒棒的作品。大家听完了我的教唱之后呢，赶快来去听一下廖婉君小姐的 MV， 再回来练习这首歌，就觉得更有味道哈。您还喜欢岳云老师推荐给大家的新歌老歌吗？欢迎大家好歌一起来传唱啊！您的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就是我制作新歌最佳的动力跟支持力。我们下周再见，拜拜。